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空调小哥。今天我们又买了一台空调，还是美的的。马上我们去给人家安装一下，也是上次我们去装的那个高层的拆迁安置房。我们现在一起出发。空调已经拉到楼下，马上装车。开上我们的50神车，马上出发。这车还是不错的，跟了我们那么多年，从来没坏过。很是放心的一个车企，50神车。我们现在已经到达目的地了，这是一个好像是房子要出租的意思，暂时还没有空调。胡师傅开始下货。现在空调管子不够长，要加长。这管子因为它从这个地方走，顺轴管下来，所以不够长。现在机器挂上去。他们空调。现在离地还有这么远，所以管子不够长，大概缺个1米。现在开始焊管子。我要拍。管子焊好了，马上冷却一下，就好。把线又接一下。这是在地接会省地先接抽管子后接细管子。要对好，就口一定要对，不能歪，要对准了，歪了的话那牙就划丝了。这个用扳手紧的时候也不会太紧，不要甩起来紧，要到差不多就行了。大家要记住啊。然后就开始线排空气。空调装好了，开始试机。我上旁边。收拾工具，马上回家了。空调装好了，我们现在在这等这个房东大哥。他没带钱，也没带手机，我们要在这等他回去拿现金去。这个空调是在6楼，还是比较好装。胡师傅，你要干什么？放灯。好，本期视频就到这里吧。如果你喜欢我的视频，帮我点个关注。有问题的话，私信评论都可以。我们下一期见，拜拜。